正是最好的时代，创新永无止境，赋予粮食包装更多的可能性。这是最快的时代，从人人相连到万物互联，智能生活正在被唤醒。永诚20年，永无止境，成就未来。回眸过去，犹如翻开了一本厚重的历史书籍。在这一幅幅波澜壮阔的画卷中，安徽永城走过了一段开拓创新、超越自我的发展历程。忆往昔，沧桑善变20载。2000年，永城团队开始创业，永城机电的前身永城粮油机械厂正式成立，从一个基础十分薄弱的民营公司发展成当下现代化的企业。期间的艰辛是全体创业者难忘的记忆。20年风雨兼程，一代代永城人筚路蓝缕，薪火相传。他们承载着光荣与使命，在创新和变革中实现一个又一个跨越。永城机电作为国内大米加工行业无人化包装的倡导者，带动整个粮食加工行业向自动化、智能化迈进。如今的永城在历经风雨之后，已发展成为一家专业从事计量称重、全自动包装机组、二次包装、机器人码垛输送等自动化设备研发制造的企业。2019年9月，秉承着与时俱进的生产理念，永城投资成立了子公司安徽永盘机电，用于承接粮食自动化包装机械的制造、销售、售后等职能，为自主品牌走出国门打下坚实基础。睿智启航，创新不辍，永城在走向自动化的历程中始终坚持自主研发与技术创新。从普通电机到伺服电机，从继电器控制到 PLC 控制，再到运动控制，从半自动到全自动，再到制带包装，最终实现系统集成自动化。真空技术、仿生技术和人工智能的综合应用，让永城出品一直走在科技前端。这里的每一次前进都记载着永城人的足迹，铭刻着永城人的汗水。在市场加产品的全产业链上，永城汇聚了一支经验丰富的销售、售后团队，他们具备多元化的市场开拓能力和优质的售后服务能力，为公司发展提供强有力的保障，使得产品市场从小到大、从国内到国际不断深入和扩展。20年来，永城坚持创新、稳健、尊重、卓越的理念，以行业一流的企业为目标，厚积薄发，迅猛发展。在承建大米全自动包装码垛自动线项目上，从日产50吨升级到日产3000吨，并成功与中粮集团、益海嘉里、华润五丰、北大荒、江苏农垦集团、秋然米业、上海光明米业集团、广东太阳米业等国内大型粮企和各省龙头企业建立了深度战略合作关系，为这些企业打造出无人化包装车间。同时，海外市场推广也在有条不紊地进行着。公司与 ABCD 国际4大粮商合作，为他们做包装设备的预研，提升了行业影响力。印着永城 logo 的产品出口到印度尼西亚、巴基斯坦、土耳其、孟加拉、苏丹、菲律宾、缅甸、泰国、柬埔寨等国家和地区，以高性价比的产品和服务获得了世界用户的一致认可与信赖。永城打造了全球发展的基本格局，公司的成长与发展重在人才培养。2015年，经安徽省人社厅等部门批准设立省级博士后科研工作站，
并规划重建良谷文化培训中心，搭建永城人学习成长的培训基地，为永城今后引进和自主培养高层次的专业人才，提升科技创新能力，开辟一条绿色通道。媲美国际的尖端产品，领先的市场占有率，永不止步的创新业绩，跨越式发展的成长轨迹，使得永城先后获得国家高新技术企业、国家知识产权优势企业、安徽粮油机械制造企业五强、安徽省技术创新示范企业、第二届全国粮油优秀科技创新型企业、中国粮机最具影响力品牌企业等多项荣誉。长风破浪正有时，直挂云帆济沧海。二十年的风霜雪雨，不仅演绎了安徽永城从一叶扁舟到宏伟巨舰的发展传奇，更谱写了中国粮食加工行业迈向自动化、智能化的华丽篇章。未来，永城将以实现粮食包装智能无人工厂、乳性自动化生产线为目标，继续坚持创新、稳健、尊重、卓越经营理念，把永城自动化包装成果应用到世界各大粮食加工企业，为解决70多亿人口吃饭问题做出我们的新贡献。